身边，有你风浪都平息。当我软弱，你赐我能力，你给我理由能相信，与我同行。求主充满我生命，亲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将你道路显明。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真理火焰燃烧我的生命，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自从你进入我心，我已决定一生永不离开你，你是我最好的朋友。你引导我生命，每当我迷失在繁忙世界里，我总能听见你声音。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有你风浪都平息。当我软弱，你赐我能力，你给我理由能相信，与我同行。求主充满我生命，亲爱生命将你道路显明，将你道路显明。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点燃我的信心，与我同行。求主充满我生命，亲爱生命将你道路显明，将你道路显明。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是不是他原本上面的那边？哦，为能领导我心靠你，甚至你必领我度过，你心事为我坚持到最后。当暴风雨向我靠近，有你同在，我不知畏惧。你是我的牧者，我所依靠。每个夜，每一天，我知你永远在身边。祝你永远与我同在，在你里面没有改变。你的坚定从昨日到今日，一直到永远。靠你丰盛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者
敬拜你。要练一下节奏。2堂礼拜在1分钟后开始。大家平安，我们一起起立，拍手来赞美神。我们一起开口，来高声唱，来高声唱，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来高声唱。来高声唱，来高声唱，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唯有他，唯有他配得赞美，因他是主。喜在，今在，快来君王！万膝要跪拜，万口都要承认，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基督。我们现在要找3个人跟他说，很开心一起敬拜赞美神，开心一起敬拜赞美神。来高声唱，来高声唱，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来高声唱，来高声唱，来高声唱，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唯有他，唯有他配得赞美，因他是主。喜在，今在，快来君王！万膝要跪拜，万口都要承认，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基督。唯有他，唯有他配得赞美，因他是主。喜在，今在，快来君王！万膝要跪拜，万口都要承认，大声宣告，他是主耶稣，他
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基督，他是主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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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基督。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不停止赞美你。主啊，感谢你，我们一生绝不离开你。我们渴慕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持续拍手来赞美神。自从你进入我心，我已决定一生永不离开你，你是我最好的朋友，你引导我生命，每当我迷失在繁忙世界里，我总能听见你声音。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有你风浪都平息。当我软弱，你赐我能力，你给我理由能相信，与我同行。求主充满我生命，亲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将你道路显明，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我们再一次从头来唱。自从你进入我心，自从你进入我心，我已决定一生永不离开你，你是我最好的朋友，你引导我生命，你引导我生命，每当我迷失在繁忙世界里，我总能听见你声音。每一步你都在我身边，有你风浪都平息。当我软弱，你赐我能力，你给我理由相信，与我同行。求主充满我生命，敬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将你道路显明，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点燃我的信心，与我同行。求主充满我生命，亲爱神灵将你道路显明，将你道路显明，唯有你是我一生的满足，神灵火焰燃烧我的生命，点燃我的信心到永远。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要用祷告的心来唱这首歌。主啊，我们渴慕你永远与我们同在。主，感谢你，不管哪个时刻，你都深爱着我们。危难临到我心靠你，甚至你必领我度过，你心是为我坚持到最后。当暴风雨向我靠近，有你同在，我不知畏惧。你是我的牧者，我所依靠。每个夜，每一天，我知你永远在身边。主，你永远与我同在。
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再次献上感谢，感谢你时刻的保守与看顾，我们渴望一生有你的同在。主啊，感谢你从不轻看我们每一个人，即便我们是如此的渺小且软弱，你总不撇弃我们。在这艰苦的人生路上，总有许多挑战使我们信心软弱，但每一次你总是温暖出手，一次次赐下美好的恩典与计划，使我们在基督里保有平安与盼望。主啊，我们渴慕更深的来认识你，渴慕一生有你的同在。愿我们一生走在你所喜悦的道路，行出你美好的样式，成为那荣神益人你所喜悦的儿女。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让我们再从头来唱。危难临到我心靠你，甚至你必领我度过，你心是为我坚持到最后。当暴风雨向我靠近，有你同在，我不知畏惧。你是我的牧者，我所依靠。每个夜，每一天，我知你永远在身边。主，你永远与我同在，在你里面没有改变。你的坚定，从昨日到今日，一直到永远。靠你丰盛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请我们依然站立，我们一起来攻读新的诫命。请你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你的上帝，这是诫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相爱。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请坐。我们现在进行奉献，我们请奉献的同工。
好，我们一起低头来做一个祷告。亲爱主耶稣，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感谢你过去一整年的恩惠与慈爱，让我们无论在生活中、工作中、家庭上或感情上，都有你的同在与祝福。求主赐给我们一颗感恩的心，愿意亲近你、体贴你的心意。在逆境时，我们要祷告倚靠你；在顺境时，我们要感谢赞美你。愿你的话应允在我们的生命中，让我们明白你的旨意，一生不动摇的来跟随你。我们现在也用主你所教导我们主祷文，这样同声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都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现在报告。我们一样持续为了教会以及肢体需要代祷的人的弟兄姐妹们一起来代祷。我们来看教会消息。第一点，还没有将2023年事工报告以及2024年事工计划以及预算交给干事的团契跟单位，请在经主日结束之后交给英干事。第二点，新春礼拜聚会的公告。第一点是2月10号礼拜六，就大年初一上午10点举行新春称谢礼拜，然后是合堂礼拜，所以只有一堂，然后早上10点记得。第二点是2月11号上午9点半正常举行主日礼拜，那一样是合堂，一样要记得时间。然后第三点是2月8号到2月14号周间的所有团契都暂停聚会。好，我们看第三点。第三点是2月25号礼拜后将举行定期会员合会，那请在本堂会集的预留时间一起参与。然后为了响应环保，当天会上传到各群组，将2024年的电子档传到各群组。那如果需要纸本的，请在2月18以前到1楼登记。那第四点，财务报表12月的财务报表已经刊登在公布栏，请自行参阅。第五点，教会有准备新春的新联提供给会友使用，那一家一户请至招待桌索取。那奉献明细我们自己看，如果有误的，请到1楼更正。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圣经。今天的圣经记载在出埃及记第33章12到16节。然后我来读，大家来看。第12节，摩西对耶和华说：“你吩咐我说将这百姓领上去，却没有叫我知道你要打发谁与我同去，只说我按你的名认识你，你在我眼前也蒙了恩。我如今若在你眼前蒙了恩，求你将你的道指示我，使我可以认识你。好在你眼前蒙恩，求你想到这名是你的名。”耶和华说：“我必亲自和你同去，使你得安息。”摩西说：“你若不亲自和我同去，就不要把我们从这里领上去。人在何事上得知我和你的百姓在你眼前蒙了恩呢？岂不是因为你与我们同去，使我和你的百姓与地上的万民有分别吗？”圣经读到这里，今天讲到题目是上帝同在，我们请一节牧师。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先新年快乐哈！因为下个大年初一可能有人就不会在这边了哈，所以我们先互相打个招呼啊，新年快乐！好，我们一起来祷告。创造宇宙万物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你爱这世上所有人，你透过圣子耶稣基督，你也透过你的话语，穿越时空，亲自来为我们来
现在的我们讲话，愿你的话语进入到每个弟兄姐妹的心，帮助我们实心变肉心，也帮助我们能够看到主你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他生命上的呼召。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靠耶稣的名，阿们。出埃及记其实可能大家觉得说啊，旧约好几千年的一个圣经，跟我们有没有什么关系？其实我们说出埃及记其实就是我们每一个人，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一直在不断的出埃及。那出埃及之后呢？今天我们就要讲的是出埃及之后呢？上个礼拜不晓得大家还记得吗？以色列百姓经历了上帝带他们出埃及，他们也看到了哇，很神奇实灾。摩西只要一举手，红海就打开，啊，然后自己清晨会有掉到食物，他可以吃。上帝在这个旅程当中，一步一步在训练他的百姓。然后我们也看到一个很好的，百姓甘心乐意奉献他们的才能、恩赐，还有他们的东西，建造会幕。这是一个非常美的一个画面，就像好，我们那时候我说我们建造那个漏水弄好了之后，真的很轻松，很轻松。下雨的时候，敬会长老已经习惯了，牧师有没有漏水？他关心。可是当弄好之后，我们就已经习惯了，很开心的。可是今天的经文的背景让我们知道，事情过没多久，就发生了以色列百姓拜金牛犊的事件。金牛犊是什么事件？摩西上山，那个上帝呼召摩西上山，百姓在山下看不到摩西，就开始着急起来，着急起来了。那个给我们带路的那个带我们出来那个摩西跑去哪里了？他们就要求摩西的哥哥亚伦帮他们造一个神明，代替摩西来引领他们未来的道路。金牛犊这个事件代表以色列百姓，他们此时此刻对上帝的认识其实是很有限的，也让我们看到一个现象：我们人的心是软弱，但是你们觉得又很骄傲。人心软弱，但是又骄傲。以色列百姓他们有自己的打算，他们要找一个人来带路，但是他们又不想受这个人来控制，他们就把眼目放在哪？摩西的身上。不好意思，等一下哈。放在摩西的身上，因为摩西，我们从整个旅程过程当中知道，摩西非常的好欺负，有没有？他们一直闹摩西，摩西受不了，就去跟上帝讲。他们饿也吵，饱了也吵。明明上帝行了10灾，过红海给他们看，但是他们不想跟上帝，他们希望跟摩西。牧师写到这边的时候，在想到我们的信仰是不是有类似的情形会发生？我们来到教会，我们是来敬拜上帝，还是我们的焦点是在某个摩西的人事物身上？是因为牧师很关心我，所以我就来，或者是某个长老关怀部的常常打电话给我，我这个礼拜也就去一下，还是因为教会有某一种的资源，让你吸引你来教会？礼拜天不来不行啊！我们已经好几代了，爸爸妈妈叫我一定要来，我爸爸要当长老，你一定要来。我记得我以前母会的牧师的小孩女儿很叛逆，他说：“为什么每次的团契他一定要参加？”他说：“因为你是牧师的小孩，你是长老的小孩。”如果我们来到教会的焦点不是放在上帝，而是放在一些其他的人事物，我们就会常常因为人的因素不开心，甚至来离开。当我们跟随不对的人，就会走向不对的一个道路，忘记来到教会，上帝才是我们要跟的人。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经文12节跟13节，12节跟13节。金牛犊的事件之后，上帝非常的生气，生气什么？人心竟然
变化这么快。我们也常听说哈，有人结婚之后哈，过几天就要离婚，所以我不晓得为什么要结婚，一定是非常恩爱才想结婚嘛。可是过几天可能因为什么原因就要离婚，其实人心就是变化这么快。以色列百姓忘记上帝怎么样辛辛苦苦带他们出埃及，但是上帝怜悯他们，就好像上帝现在一样怜悯世上所有的人，赐下爱子耶稣基督给愿意悔改的人。20几年前，牧师愿意悔改，我有重新认识上帝的机会。人虽然常常失信，但是上帝不会失信。上帝他说：“我立约，我跟你的祖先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立了约，我就会带你进应许之地。”可是如今，上帝对摩西说：“我会差派使者在前面给你带路。”本来是上帝说我要带你进迦南地，现在上帝说换人带。换人带。对摩西来讲，上帝不给他带路，代表上帝不跟他同在。看来上帝真的是非常对以色列彻底的失望。整个出埃及的旅程当中，其实看得最清楚的是摩西。其实百姓只是跟着凑热闹。摩西非常清楚10灾，然后摩西只是到了红海的时候，他只是把手举起来，行了神迹。其实他知道，其实根本不是他多有能力，是上帝在后面。可是百姓看到是什么？百姓看到的是摩西，看到的是摩西。所以摩西知道，上帝不跟他们，不在前面带领他们，以色列百姓已经是死路一条。摩西也知道，其实没有上帝，他摩西根本不算什么。这个让牧师想到什么吗？我们的生命的价值在那么有限的生命价值，60岁、70岁、80岁、90岁、100，我们生命价值到底是什么？我们如果拥有了很多的地位、财富、荣华富贵，很多的位置，可是如果没有上帝同在，好像其实也是死亡一条。此刻的摩西，他一面气这些以色列百姓的无知，他又非常的着急，他要如何来处理现在金牛犊这个事件？上帝不跟他们前往这个信仰最大的危机，因为如果没有上帝同在，以色列其实没有存在的一个价值。建成教会这个建筑物里面如果没有上帝，其实这个就跟一般的俱乐部是一样，建成教会俱乐部。营业时间晚上9点到清晨6点，跟酒店其实是一样。我们听说很多欧洲现在的教堂就是变成这样子。当上帝没有在这边的时候，其实是很大信仰危机。我们看到经文就是摩西11、12节跟13节，就是摩西跟上帝的祈求，上帝的祈求。我们从这2节的经文当中可以发现到，摩西不会因为事件的发生跟上帝的关系越来越疏离，他反倒是因为危机变成是转机，他更坚定的了解上帝的心意，更是了解上帝，他摸着上帝的心。我们从知道摩西在那个宫廷埃及当那个40年，在旷野40年。然后80岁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他认识上帝其实是一点一滴的认识。在座的我们，牧师都还在认识上帝。我每次透过我跟牧师，我们比大家好是，我们透过讲道的时候，我们自己写的讲道篇，修改当中，我们去认识上帝，然后传讲给你们。那你们也是来到教会，你只要你愿意，你一年一年都会认识不同的上帝。摩西也是这样子。摩西他对上帝的认识，他又跨越了一步。直白就是说，摩西摸着上帝的心。牧师上个礼拜讲的是什么？上帝希望我们甘心乐意的奉献是什么？奉献我们这个心给他。今天换成摩西摸到上帝的心。从摩西跟上帝讲话的内容可以看出，他们关系非常的亲密。
首先，我们看到摩西他没有忘记上帝对他的呼召是什么？将这百姓领上去，将这百姓从埃及，我们知道埃及往以色列是往上，你把我领到应许之地，这是非常重要的呼召啊！摩西没有忘记他的呼召，每一个人弟兄姐妹，上帝对我们都有呼召。我不晓得你现在还记得上帝对你的呼召跟使命是什么？配音，恁阿公弟弟有，当然那个是阿公，但是你自己，就像牧师20几年前来到教会，上帝在众人面前，我们每个人在经历上帝的过程当中，上帝一定有又好。我领你来到建成教，我对你有呼召跟使命。你当初可能是因为你的姑姑的告别式，你来到教会，但是我对你有你的心意。我们对这个心意，我们还记得吗？这个恩情，这个上帝的恩情，但是这个呼召非常重要。这个呼召也是因为这个呼召，我跟志梅牧师，我们可能才可以忠心服侍到现在。我想敬会长老也是他这个长老的呼召，他才能这样尽心尽力做。很辛苦嘞，很辛苦嘞。要不是这个呼召这个使命，他愿意接受这个呼召这个使命，他有办法。摩西也是很清楚他这个呼召，他跟上帝讲：“我还记得你呼召我这个，我很尽责的。”再来就是说，我按你的名认识你。上帝认识他是他的恩典啊。我们常常多少人在座的人，我们常常很不认识我自己。上帝比我们自己还认识我啊！摩西也是这样，摩西说他是拙口笨舌的人啊，但是上帝说：“我就是要用你。你手举起来，红海就开了。我要认识你，但是因为我知道，上帝知道他有这个心。摩西一直深深记得上帝这个救赎的一个恩典。最后，摩西说，第13节的最后，求你想到这名是你的名。这个中文翻译的不是很好哈。求你想到这群的以色列百姓是你的百姓，不是我摩西的百姓。到底在说什么呢？我们看了哈，摩西从出埃及行了10灾，过红海。现在如果你是摩西，你想想，你在现在常常看到很多大牧师在上面为人祷告，哇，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万人从12人的教会到1000人的教会，会不会得到大头症？会哦。可是我们看到摩西他行了那么多的神迹，他用越来越多的权柄，他带领了几百万人出埃及，但他没有得到大头症。他一样这么谦卑，上帝啊，这些百姓是你的百姓啊。我们会常常不轻易讲说，那是某某牧师的教会，有没有？我们看到他很羡慕外教派某个大牧师，那个他的教会。教会是上帝的教会，教会绝不是敬会长老的教会。有啦，可能那个银华族说：“丢了黑恁的教会，他们不要想那么多啊。”但是我们基督徒都知道，教会是上帝的教会。也就是因为这样子，摩西才有办法摸着上帝的心，他是那么的谦卑。所以上帝说：“摩西是我面对面的朋友。”上帝的回应是他，上帝透过14节，耶和华说：“我必亲自和你同去。”使你得到安息。上帝的同在有得胜的意义，上帝的同在会让我们得到丰盛跟祝福。摩西有办法摸着上帝的心，是他照上帝的意，不是按自己的意。上帝的保证让摩西安心下来，然后以色列百姓也跟上帝重新恢复立约的关系。如果没有上帝同在的以色列，他们怎么叫做上帝的军队？
记得吗？上礼拜牧师也说，上帝说我把那些以色列百姓引出来，那些是我的军队。没有上帝同在的军队，怎么会是上帝的军队呢？就好像我们电影常常讲说有空军1号，啊，我们知道子群在松山机场哈，那旁边有一台空军1号，空军1号谁坐的？哎，又好，总统啊。我们也常常在那个看美国有空军1号，可是正确来说，只有总统坐上去的那个架飞机才叫空军1号啊。总统是主体，空军1号不是主体，那架飞机不是主体。上帝同在，上帝是主体，我们不是主体哦，上帝主体。弟兄姐妹，当上帝同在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就会得到翻转。当上帝同在的时候，代表我们怎么样？我们从这个世界被拣选分别出来。我们常所谓分别为圣，就是说，我们从很多人当中，上帝把你又好，透过他姑姑的告别式之后，他把他从世界当中拉过来这边，从这边分别出来，什么？献给上帝。所以此刻，又好，你的生命其实不再属你刘又好的，你的荣耀也不属于刘又好，我们是属谁？属上帝。这个对人性来讲，其实是很难理解的一件事情。我回我的家乡的时候，哈，跟我爸妈讲这种，其实他们也听不懂。我的就是我的呀，我的那些，甚至我的也不会是他们的神明的，你知道吗？我的还是我的。但是我们基督徒一定要知道，我们基督徒的第一步就是要离弃自己。我们要将我们的主权归给上帝。刚刚讲的嘛，荣耀不在我们自己，好像我们很衰。但是哦，捆绑不完美也不是属于你自己的哦。我们被这个世界有很多的东西捆绑住，我们被我们很多的原生家庭的伤害，我们被一句话伤害。志梅牧师有分享过吗？他的妈妈说什么？你的饼端，这个饼端不再属于他的了。但我们是这样，这个饼端这个控诉不太属于他的了。有上帝同在的人，他会遵循上帝的话。他会倒空自己的私欲，我多做一点，我是为上帝做的。表面上看起来牺牲很多，甚至受很多的限制，但是其实是自由释放的。因为人不再属于有限的自我里面。来听牧师讲这个哦，哎，这个牧师在写的时候，我也觉得，哎。当我们觉得我们属于自己的时候，其实我们受我们自己这个人限制。什么限制？我们受我们的欲望。我们人其实都有欲望，不管考试、做生意、在公司上班，甚至我们有很多的打算跟计划，我们会被这些限制。但是我们变成属上帝的时候，我们变得很宽广无限。其实我们是可以做梦的。当我们属上帝的时候，我们更可以勇敢的做梦。有时我们觉得那个事情不可能，是因为我们不敢做梦，我们没有跟上帝同在。我想现在跟大家讲说，手一举起来，红海就分开，也不会有人相信。但是很多的生命的历程当中，你如果亲自去经历，你就会相信。当我们属于上帝的时候，我们的生命不再会被辖制、捆绑住，我们反而是会自由开阔。弟兄姐妹，当有上帝同在的生命，他会提醒我们不要再走自己的路。回想从小到现在，你有没有常常选择的路，常常都是不对的？走上帝的路需要接受操练，不容易。但是当我们已经习惯，我们会渐渐习惯走上帝安排的路，你就会非常的清醒。上帝是正驾驶，你可能是副驾驶，或者是在后面的，你可以安心的睡觉。上帝不用你跟他聊天，他不会打瞌睡，他会继续看，你可以安心的睡觉。你在后面，你也可以睡觉。上帝会负责。
我们就可以安然的面对我们未来的道路。接下来牧师要讲一个见证哈，知梅牧师的见证啊，趁他不在哈，我这个讲的跟第一堂也不太一样哈，第二堂感动又完全不一样哈。顺服上帝旨意的带领，是知梅牧师从受洗之后，上帝给他一个很大的一个恩赐跟才能。但是里面有一个很重要一点，就是顺服。顺服是要放弃自己的主权选择，容易吗？不容易。大家讲顺服，其实不那么容易。所以知梅牧师他常常做的决定，我们常常有时候会有一些意见不一样，但是后来证明，他常常是对的。尤其是在教会上面的事情，因为他可以摸着上帝的心。我们以子爱来讲，子爱跑掉。在我们还是平信徒17年前的时候，因为今天是子爱的生日。17年前，子瑜跟子爱差12岁，今天是子瑜的生日。来，我们生日快乐！在子怡12岁，子群11岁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已经离开离去很开心的时候了。当知梅牧师，上帝说你要再为我生一个孩子的时候，又说要吗？又说牧师说那个上帝说再生一个第4个，你要不要？不要了。我跟你讲。他跟我讲说，我也不要，我也不要，全教会几乎都反对。阿嬷，你有同意吗？阿嬷也不要，不要，阿嬷也不要，真的。知梅牧师继续祷告，为我们大家祷告。直到有一天，就是他觉得这个是上帝的旨意，所以他也因为这样子，才有我们这么可爱的子爱出现，啊。第二个，当然之后。他去读神学院的事情，其实也让我吓一跳。还有后来来到建成教会的决定，也是其中一样。其实当建成的小会在跟我们接触的时候，应该时间回转到2017的2月这个时候，因为我们 AOB 又跑出来，也是要过年的时候。那个年其实我们非常的不好过。为什么？因为不晓得在几页，前面几页我们就跟那边的小会说我们要离开。他们说你们找到教会了没有？我们说没有。但是上帝要我们离开。所以那天过年的时候，然后我们那个小会议长说：“你们真……”他不要心里面想说：“你们真笨呐、一般都嘛骑驴找马，先好了再那个，然后像你们这样一家子啊。”所以在2017年2月的这个时候，过年的时候，我们真的全家不晓得接下来到7月底结束之后要去哪里，不晓得结束之后要去哪里。后来建成也来接洽啦，哈，我们可爱的小会员也来。可是，在接洽的过程当中，我们金会长老当然也很可爱，但是那时候我也不敢多看他几眼啦，所以不晓得可不可爱哈。那个雅玲啊、丽娟长老，我不晓得哈，真没解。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有一间在北部大的教会的牧师有跟志美牧师接洽，希望让他去当副牧。也不用经过拣选，而且也很快，我们就可以安心下来。按照人的想法，其实那时候我有些心动。牧师我属灵的高度那个时候大概还在这边，志美牧师已经到这边，我现在因为我往上爬了啦，我现在我跟上了，他不行，志美牧师不行，除非建成后来他们谈一谈回去嘛也不一定嘛，对不对？谈一谈拒绝，我们再往下一步。那之后大家都知道了嘛，
那个牧师其实也有点奇怪，你这为什么要去那个地方？建成教会，我们只有那个时候才听过建成教会，我只有听过建成区，啊，以前老台北这个以前叫建成区，不叫大同区、中山区，以前叫建成区，啊，还有城中区，啊，现在中正万华叫城中区、建成区，啊，所以我们就来到这个陌生的地方。当来到建成之后，才知道建成刚经历了风风雨雨。我好几次讲到开玩笑说，如果知道是这样子，早知道就不要来了，选这条路那么难走，对不对？去那边当护牧其实还蛮舒服的，啊，蛮舒服又安稳的。我们不想用人的方式来带领建成教会，所以那段时间只爱上日新国小，送他去日新国小之后，我跟志梅牧师就在这个礼拜堂这边有跪了祷告一段时间，上帝就给我们了意象。上帝给建成的意象，大家都知道，成全众圣徒，万民皆祭司。这个是有上帝同在的意象。这个不是我跟志梅牧师担当我们的意象，而且这个意象不是属于其他教会的意象，这个意象可能就是在建成才会可以好用。上帝爱我们走的路，上帝的确也亲自在这6年多，他亲自带领我们。那我们在这6年多，我们弟兄姐妹，其实我们大家都经历了改变，牧师自己也改变，不单是你们。我在这6年当中，也常经历你们很多的回馈。不是说逢年过节大家送我礼物啦，有啦。今天早上一大早一个长辈又送我了什么乌鱼子香肠啊，我真感动啊，真感动哈啊我在这个当中，2位牧师其实也跟你们一起被上帝做建造。我们在这边安然的成长、进步，继续往前的迈进。牧师提这个是要让大家了解。一个建造人的教会，跟建造在上帝的教会，它是有天跟地的差别。我常常去参加过一个牧师在就任的时候，他是一个不小的一个教会，300多个教会，他继续就喊了一个口号，我是觉得口号，他说我来到这边的教会，我要建造一个1000人教会，然后大家就是怎么样？我心里面担心了。果不其然，5年之后那个牧师走了。他才刚来这个教会，他才就任，他都还不了解教会的弟兄姐妹。上帝的意向真的是希望他盖1000人教会吗？我想不会是这个的，不会是的。我想有1000人教会的牧师，在一开始他绝对不会想要是1000人教会。我们是按照了上帝的心意。我也不会觉得说我们建成教会一定要去跟其他教会比，不用。人数有没有增长？但是很多的神迹奇事就在我们当中出现。好，我举例社青好了，又好，我们不知道突然哪一天突然来了10几个人、20个人，你不觉得很奇怪吗？我不觉得，不管是哪一天哦，我不晓得你们现在回想一下，我们刚开始大概4、5个、3个啊，你们3个、4个、5个，我们大概顶多那个几个。然后简大哥20年来一直在准备那个点心啊。听说我昨天跟那个钟琴在想说，20年前他们成立那个社青团契的时候有3个人，简大哥、钟琴、赵明，后来偶尔佑叔会加入进去然后简大哥说，因为美国都是这样子，查经的时候就要准备点心，点心啊，所以简大哥现在继续在帮这些社青准备点心，而不晓得哪一天突然。这个绝对不是在牧师一讲到说啊，我们透过这样1年2年之后，我们每年可以成长2个人，2个人，1年就4个人，1拉1，哦，2个人，然后就变4个人，4个人101就变8个人，8个就变16个人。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但是因为有上帝的意向，上帝的同在，上帝就自己把需要的人找进来，找进来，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看最后2节的经文。最后2节的经文，摩西说：“你若不亲自和我同去，就不要把我们从这里领上去。”
人在何事上得以知道我和你的百姓在你眼前蒙恩呢？岂不是因为你与我同去吗？使我和你的百姓与地上的万民有分别吗？弟兄姐妹，主耶稣才是我们基督徒要跟随的对象，不是义节牧师。我有一天总会离开建成教会了，可能是2、3年，可能是15年进城退休。现在牧师讲过，我绝对不会跟你们承诺我要在建成待到退休，因为我跟志梅牧师每一年的路都是，上帝引你的。我们跟建成的小会员，我们也没有签4年1个合约，我们现在没有签合约了哦。我们就是无任期的哦。上帝呼召我们，或者是他们小会员觉得说，牧师，我们现在小会员有个感动哦，上帝要我们离开，要你们离开。好，那我们就离开。啊，我们现在跟着对象不是牧师，也不是长老，甚至不是我们在社会上面看到的成功人士，那绝对不是我们要跟随的。牧师举个例子，新春要到了，大家会出去玩，一定会开个车。开车的人都有这样的经验，一条从来没有开过的路，会不会紧张？会，纵使是有导航记录。牧师要说的是。2024年2月3号是不是过去了？过去了。我们要面对的2024年2月4号的下午，都是一条新的路。这条路，你礼拜完你要往右边走边，可能你知道，但是你接下来要走的路，没有人知道。我们未来都要走一条新的路。这个车子虽然有卫星导航，但是开起来是蛮紧张的，尤其在高架的时候，同时出了3个出入口。我每次到那边都很紧张，志梅牧师很紧张，到底哪一条？当在来不及的时候就下错了，每次都下错，因为那个导航其实也不是看得很清楚。那我们过了50以后，眼睛又常常不是那么清楚，就要下错了。弟兄姐妹，人的未来都是一条新的道路，但是那是一条充满盼望的道路啊。若愚，你跟宇翔走的每一步都是新的，你从来没走过了，对不对？有没有充满盼望？这个现在只有新人才有这个，过阵子就没了哦。小贾，你今年也是你第一次跟婉柔一起过年哦，这个是第一次，从来没有的，所以是充满了盼望，对不对？充满了盼望，谢谢你，早上就买了咖啡给牧师喝。我们生命无法重来。牧师将导航比喻为社会的价值观，这世上的价值观。我们常常会看走眼，我们以为我们判断对，这是我们内心的一个欲望，贪婪。社会的价值观跟贪婪，我们若依靠这2样，常常会让我们走错路。教会是这样。个人的生命是这样。牧师在这边讲，有直播我也不管。我其实对现在市面上所谓的幸福小组，我是非常的不能认同。它是一个目标导向，信仰的生命什么可以说，我们今年要有多少个人来进来教会？甚至像我们社青小组，现在目前有1/4都是没有受洗的。像丽丽已经进来一阵子了，我就会拿一个单子去给丽丽，丽丽要不要受洗？这叫什么？你知道吗？买房子是不是要签一个预约书？买家具是不是要弄个预约书？要不要买？要不要买？买耶稣要不要？这个就是在第2世纪，一个神学家叫潘霍华所说的。他是被希特勒毒死，那个神学教授，把基督成为廉价的恩典啊，当做菜市场的东西在市场上拍卖。我们每一个人，所以牧师不管若愚、小贾，突然忘记了，Lily，
宇轩，有山啊，不好意思，你有山，我想了，有山，牧师绝对不会逼他们来受洗，也不会逼他们来教会。基督这是重价的恩典，这个是一个宝贝啊！你如果不自己去经历，你不觉得是宝贝，别人跟你讲太多都没有用。牧师自己经历过，这个是一个宝贝，这个宝贝绝对不会好像菜市场的菜这样卖来卖去，绝对不行。在这个新的年头，敬拜团，我们在5天就要过年了。我想大家，我们常在过新历年，但是这个农历年其实对我们华人教会其实也是蛮有很大的一个意义。在过新历的这个年，也是一个团圆的日子。团圆的日子，祈求上帝与我们同在。因为在过年的这个时间当中，我们会跟我们很多非基督徒的家人在一起。比如在宛柔今年第1年的过年，会跟小贾爸爸妈妈，他们虽然有不同样的一个信仰，但是我们要尊重他们。我们求上帝与我们同在，让我们有智慧，让我们活出耶稣的爱跟牺牲，来陪伴他们。也求上帝帮助我们，在新的1年，不管我们未来会面对怎么样的天气，天气有2种，一种是台风天，一种是好天气。台风代表什么？今天早上我们有一个姐妹，她没办法来礼拜，因为她妈妈在化疗的过程当中一直在呕吐。我们可能会有很多的身心灵上面的责难、困苦，但是因为有上帝的同在，我们会越过那个困难。我们可能会有好的天气，什么好天气？我们可能现在有美满的婚姻、美满的家庭，职场今年也升级了，加薪。但是因为有上帝的同在，不会让我们得了大头症。我们要学习摩西，他知道上帝给他的呼召跟使命。我们要学习摩西，常有一个感恩的心。我们要学习摩西怎么样，不要得了大头症。他知道主权还是上帝。接下来，我们请敬拜团带领我们来唱这首诗歌，献给上帝。我们一起起立来唱。信靠你，甚至你必领我度过。你心事为我坚持到最后。当暴风雨向我靠近，有你同在，我不知畏惧。你是我的牧者，我所依靠。每个夜，每一天，我知你永远在身边。祝你永远与我在你里面没有改变，你的决定从昨日到今日，一直到永远。靠你丰盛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我们来做一个祷告。牧师要奉主耶稣的名来祝福大家，祝福大家在新的1年里面，常有主的同在。求主帮助我们，不再想要依靠我们自己的骄傲，也不要再想依靠我们自己的软弱。求主帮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在新的1年里面，我们能抓住你对我们的应许、怜悯
跟爱，也帮助我们在新的一年里面，我们能够活出一个喜乐、有盼望，也让我们这个喜乐、盼望的生命，能够来影响我们的家人，影响我们身边的人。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你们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让我们来一起唱最后一首诗歌，带着回家。我们一起拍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带着喜乐回家。哈利路亚，带着平安回家。哈利路亚，带着恩典回家。耶稣永远与你同在呀。我们一起大声嘿！哈利路亚，带着喜乐回家。嘿，嘿，嘿，嘿！哈利路亚，带着平安回家。嘿，嘿，嘿，嘿！哈利路亚，带着平安回家。哈哈，你是我最爱天父爸爸。我们一起大声唱。